这个游戏还是一个 demo 啊，什么什么发发发游乐园哦，这一看又是那种卡通形式的恐怖游戏了吧？嗯，看又来了，哇，手电筒，波波特，欢迎来到发发发游乐园。从哪边开始啊？哦，这个人跑很快。WC， 不要忘记要洗你的皮革哦。啊？蓝色毛宝。哎，这厕所怎么那么大、啊？不要担心，我们只是稍微玩一下。哎，我在这边干嘛？哦，这应该就是那种游戏的变种版了、啊。不过还是尝试一下啊，这个游戏是 demo 嘛。很多奇妙游戏都是从 demo 开始是没错啦，希望不要变成那种坏坏的样子，这样就好了。跳，跳，什么机器人很酷啊？某某机器人最棒了，我们看到，这里是机器人都发生暴走吗？他们都在那边自己活动哎、欸，这边，这个游乐场故事是什么、啊？我要不要先Steam先看一下？不知为何，一个博物馆公园。发生什么小孩消失事件？怎么又是小孩消失事件啊？怎么每个都一样啊？那不是这边？对，机器人一定又是做坏事了。发发发会付出代价，这什么东西？笑死！哦哦，这个是企鹅机器人呐、啊。嗯，真是有趣。他说企鹅机器人最棒了之类的。这边都是机器人啊，这边没有人啊。哪里啊？哇塞！嗯，禁止进入。这个是需要保险丝吧？四个。机器人历险记，哎，我找四个保险师，哎，这边也太难找了吧？东西不知道会不会发光，哎，不会，一次手上只能拿一个吗？保险师的房间就有两个哦，看到了，看到了。我觉得这类型游戏的道具应该要发光一下，说真的，要不然就会有些人，难不成会有些人觉得说太简单吗？最好任务道具要做的又小又黑，完全看不到，靠运气找，这样才有挑战性。别闹了，
我们是来玩游戏呢。这企鹅叫什么？哦，这边没有啦，要做挑战就应该这个，就他就这样像你们讲的，粘在这个桌子底下了。然后玩家视角看到只会出现一点点的边，靠运气，终于 AB 不小心瞄到了，刚好过关。哎。啊！啊！哦，毛宝，怪物模组是不是做的好像还不错啊？毛宝冲出来嘞，这原本是他的房间。他好臭哦！他这边被关超久的，喂我啊！他冲出去嘞、欸！这些机器人都有自我意识 AI， 然后被关超久的。到时候我们的周边就可以看到毛宝了。为朋友受苦，可以让友谊加倍深厚。什么鬼啊？每个朋友都有他的价钱啊？请问你们值多少钱？这个意思？八号出口都有周边哦，我不知道哎、欸，真的假的啊？啊，这是什么？毛宝的女朋友？我现在干嘛、啊？Game Boy， Loading Game Boy。嗨，我是最棒的机器哦！你跟你自己玩啊？没有啦，只是开玩笑啦。反正我已经准备好很多有趣的挑战给你，找到四个什么颜色的东西，我们就是888最好朋友，好不好？毛宝在外面。嗨，看什么？哎、欸，这不是企鹅人吗？坏嘞！干嘛、啊？把它拿去当电池，帮它接上电源。这个电锅怎么启动啊？我是要找零件帮它修吧。磁碟片的话，应该不在这里吧？哎、欸，哎、欸，还真的有哎、欸。企鹅机器人城市读取中。目前断开连接中，系统检查，连接出现问题。啊 ，A D C B， 哦，开了开了，检查系统中，CPU 没事，萤幕没事，心脏出问题。修好问题 ，A B C B A B C B A D， 好累哦，这个帮机器人做
急救。啊、哦，要了要了要了！哎、欸，要维持在 normal 哎、欸，不能太快哎、欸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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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帮机器人做好心肺复苏了，快起床啊！累死我了！哎、欸，他帮我捡到东西了，盗版光碟一片。我的 Game Boy 有一个新的光碟，然后干嘛？好，可以开门了。好，这个算是你的那个 I Key， 你的 Key 卡开始有功能了。红色这一格，第一格可以去的地方增加了，这样子。然后也只有这样哦。你闻起来像一只猫。哦，这怎么这边都进不去哎、欸？我希望它在跑的时候不要晃那么大、啊。哇，毛宝好快！快点救我啊，企鹅！企鹅现在是我的兄弟了，这边一定会掉下去。哦，没有。企鹅，他就这样子看着我掉下去，是哪里？我把这股气发泄在啪啪身上，等下他也是用企鹅。笑死！这个游戏如果有解谜，我是觉得可以接受啊，但是不要像那几个这么烦就好了，保持一点新鲜感这样。这看起来比较恐怖哎、欸。这造型是谁设计的？有够恶心的、啊！我现在回一楼吗？这边好像没有感应门诶、欸。啊！四七八九六四票，进游乐场喽！热、热。我失踪了，躲柜子，他等下生气会去揍墙壁。呵呵，这好像泡泡龙邪恶版。揍墙壁啊！不是要让他揍的吗？发发发乐园！哎、欸，企鹅，聪明的朋友。啊！请加入愿望清单哦，你们这些 F 仔。没有了。我觉得这个好像还能接受吧，可是我们都被骗太多次了。他的第一章或者是 demo 基本上都是最好玩的那个时候。
很少有能有那个能够突破说上市，然后就哇还是很好玩呐、啊。不管了，反正等出来再说了啦，好不好？我觉得这个好像还可以，是真的。我要跟那个企鹅做朋友，跟他去冒险，然后最后再打爆他。